你知道在中国古代演义小说中哪把武器最强吗？我敢肯定很多人会说关羽的青龙偃月刀、吕布的方天画戟，还有李元霸的擂鼓瓮金锤，然而他们都排不上前列。今天我就为大家盘点一番中国演义小说的十把最强兵器。第十，丈八蛇矛。这把长矛是三国武将张飞的神兵，其知名度与青龙偃月刀相媲美，他们先后成名，从此一发不可收拾，扬名天下。张飞手持一支丈八蛇矛，纵横沙场，转战南北，在百万军中取敌首级，犹如探囊取物。那弯曲的矛头正如张飞的性格，如同火苗一样起伏不定，令人感到气息逼人，挡无可挡。在虎牢关前，是丈八矛第一个奋起对抗方天画戟压迫使的霸气。下邳城，他再次与方天画戟打成平手，甚至在杨桥上时，他的气势已经凌驾于方天画戟之上，十几天像个受惊的懦夫一样不敢露头。这支丈八蛇矛，矛尖犹如白蛇吐信，重达50多斤的矛身在黑色的棉絮飞舞中横扫战场，挑敌破甲。矛尖向敌人一投，便有一名敌将被刺死在丈八蛇矛之下，是令敌将闻风丧胆的象征。第九，虎头斩金枪。虎头斩金枪是马超的兵器，枪身乃由寒铁打造而成，长1丈1尺3，枪头为黑金虎头形，虎头吞刃，锋锐无比。在《三国演义》里面，马超持此枪战绩赫赫，威风凛凛。他在夺潼关救庞德时，短时间内击败过曹洪、徐晃、曹仁三将。渭河之战，马超单枪匹马吓退曹魏300虎豹骑，吓得曹操割须弃袍，属实勇猛。第八，霸王枪。这把霸王枪是项羽的叔父项梁为他私人定制的一把兵器，因为项羽年少时不喜欢读书，也不太喜欢练剑，他偏要学万人敌。万人敌除了研究兵法、统军作战之外，个人实力和兵器也是刚需，所以项羽的叔父项梁觉得项羽天赋神力，力拔山兮气盖世，普通兵器肯定不适合他。于是项梁为侄子锻造了一把沉重的霸王枪。这霸王枪长1丈3尺7寸，比五勾神飞枪、龙胆亮银枪都要长，重达981斤。霸王枪枪锋锐利，点到必死，而且枪身巨重，扫到必亡。第七，凤翅鎏金镋。凤翅鎏金镋是《隋唐演义》中宇文成都的兵器，重达200斤，击杀伤力仅次于李元霸的重锤。宇文成都单挑五云昭、五天赐、熊阔海三人联手，30回合不落下风。面对魔神一般的李元霸，宇文成都还是义无反顾地冲了上去。他只知道自己不是李元霸的对手，但并没有后退半步。宇文成都虽然战死，他依旧是那个横勇无敌的天宝将军，手中的凤翅鎏金镋也成了他的代表兵器，流传百世。第六，擂鼓瓮金锤。这把重锤在《隋唐演义》中是西府赵王李元霸的心爱兵器，并且它非常沉重，共计320斤，但其威力巨大，挥舞起来很费力气，因此对身体素质要求很高，非常契合李元霸这种力量型选手。擂鼓瓮金锤在其他书籍和民间传说中一般都是最强一级武将的兵器，并且在小说《说岳全传》中，岳云使用的武器是2柄82斤的银锤。在战斗中，金国小将完颜金弹子打得岳家军连连败退，岳飞无奈挂上免战牌，但等岳云出场之后，他先将免战牌击碎，最后出战金弹子，80回合之后将其一锤打死，从此一战闻名。后来评书和网络中，人们又将岳云的锤神化为擂鼓瓮金锤，重量也被神化为320斤甚至800斤。虽然这显然有些神话过头了，但是可以看出岳云用锤的形象可谓深入人心。第五，龙胆亮银枪。常山赵子龙左手青钢剑，右手龙胆亮银枪，一身是胆。赵云刚刚出场时，凭借手中龙胆亮银枪跟文丑大战50余回合，即使有颜良文丑带兵夹击，赵云也能冲出重围，并且还斩杀大将居易，自此英雄初露锋芒。江山一战，龙胆亮银枪第一次对准了曹魏大军，龙胆亮银枪寒芒乍现，曹营名将高览翻身落马。随后赵云又冲破许褚、于禁、李典3位大将的包围，在体力消耗很大的状态下，20回合速败张合。还有赵云最精彩的战绩，当然是大战长坂坡，一人7进7出，连挑曹将52员。赵云能有如此战绩，除了自身武艺高强之外，第二大功臣自然是他那把龙胆亮银枪了。第四，八卦玄花斧。使用斧子作为武器，多为臂力过人、骁勇善战者，如三国时期曹操手下的大将徐晃、隋末唐初的程咬金，以及梁山坡上的黑旋风李逵。我们来说一说程咬金的八卦玄花大斧。他师父在梦中给他教了36路天罡玄花斧法，结果他粗枝大叶，醒来就只记得3招了，仅这3板斧就够他用了。他用这3板斧就打遍天下，为李唐江山立下不少汗马功劳。第三，方天画戟。首先，戟是戈和矛的结合体，具有多种作战功能，可以说是古代的瑞士军刀。而方天画戟是一种古代兵器的名称，因戟杆上加上彩绘装饰，又称画杆方天戟，是顶端做井字形的长戟，主要使用者有吕布等人。其实在历史上，方天画戟通常是一种一射之物，较少用于实战，不过并非不能用于实战，对使用者的要求极高。西游记里雄霸狮驼国、神通广大、法力无边的大鹏所使用的武器也是方天画戟，他凭借这把戟打了孙悟空连连败退。在三国中，吕布手持方天画戟在和敌将交锋中是一招破敌，毫不含糊，一戟扎出去百朵梅花开，甚至还有 AOE 伤害。方天画戟一侧有月牙形利刃，往前一划了，1平方米内的人
都得死。第二，青龙偃月刀，为何吕布的方天画戟没有关羽的青龙偃月刀名次高呢？然而是因为吕布的战斗力虽高，但他手里的方天画戟战绩却非常惨淡。三国演义里面，吕布的方天画戟仅仅斩杀了方悦、穆顺二人，而关羽的青龙偃月刀呢，华雄就不用说了，咱们关二哥斩颜良、诛文丑。颜良、文丑的武功是什么水准？一个吊打徐晃，一个战平赵云，还有二爷凭此刀过五关斩六将，这样漂亮的战绩不得排在方天画戟之上吗？而且这把青龙刀的重量有82斤，这不是妥妥吊打方天画戟吗？第一，轩辕剑。轩辕剑是中国有史记载的第一把剑，也是传说中的神兵，是一把圣道之剑，由众神采首山之瞳为皇帝所铸，其内蕴藏无穷之力，为斩妖除魔的神剑。如果按照司马迁的记载，铸造轩辕剑的材质就是普通的铜，哪来的力量斩妖除魔呢？又凭什么位列第一呢？其实轩辕剑的力量并非来自它的材质，而是来自它的体纹，是皇帝赋予了它一种可以媲美仙神的力量，人道皇气，更确切的说应该叫做权力。传说皇帝手持轩辕剑打败了蚩尤，也因此轩辕剑成了皇帝驰骋沙场所向披靡的利器，也成了皇帝的象征，被人们称为圣道之剑和王者之剑，代表着至尊无上雄霸天下的权力。后来轩辕剑传到了夏禹手中，随着国家机器的出现，轩辕剑所代表的已不再是简单的兵器，而是无限的权势富贵，这也是芸芸众生疯狂崇拜拼命追逐的东西。最终轩辕剑被送上神坛。